有这样的事吗？妈妈怎么没跟我说呢？妈妈，任务完成啦！好，那么兑现诺言，明天带你和妹妹去玩，怎么样？这怎么办呀？姐姐都把活干完了，没我什么事哈。万一妈妈不带我怎么办？为什么要带妹妹？她又没做家务。因为妹妹最近进步可大了，今天老师都表扬她了，所以作为奖励，她今天不用做家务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我去告诉妹妹，让她准备一下。哎呦，我肚子好疼啊，先去个卫生间吧。我有办法啦！这不是有垃圾啦？真舒服。妹妹，告诉你个好消息。啊？什么好消息呀？看看你弄的，没有好消息了，只有坏消息。我这么努力干活，哪有坏消息？哼！二宝，妈妈，我很快就打扫完了，明天几点出去玩呀？你明天还想出去玩？你自己在家吧。走。为什么呀？